红毛丹啊，这叫啥？右边的叫啥？红蓝，橄榄丝吧，不记得啦。You get ill.六块而已，寿司六块钱而已，一个，对啊对啊，对啊，那个火锅在这里啊。
啊，泰国人的排队美食。一整排麻雀，对呀，三排。这是一个很奇怪的水果，然后它剥开了之后啊，就是这个样子，然后它里面好像有种子，嗯，那个种子，然后好像还有一点酒味，然后翻一下侧面一下，嗯，对，就是大概长这样子。啊，口味吃起来怎么样？有点像洛梨啊。嗯，好，好，那我来试试看。啊，这东西呢，就是吃起来有酒味的洛梨，然后又甜甜的，像是甜酒洛梨吧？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形容。那它看起来像阔鱼啊。它是太甜。在夜市里面发现这两件还蛮特殊的，200块就买下来，泰铢。嗯，旁边都是农田了。